还没有安打啊。漂亮，速球141，快。回来之前就比较平，就是没有什么太多的这种球的动作，就感觉就尾劲就不够。对，你看这个球很明显就是。最后是他不是打手上号，他是用手来摸这个打到2垒方向。哇，打穿了！比较低的，还是巨球。巨球左外场方向扫得不错，还在飞，但是距离似乎不够。你别看这么多啊，有的位置。先看这个球右外场方向。哇，太漂亮了！7、8秒。哎呦，这球没控好，太谨慎了。不然盗垒的话，就会非常谨慎。这个球好哎呦，这球像好像也砸到了，都算是。